你来啦，真巧，刚刚才想到你呢，结果一转头就看到你走进来了。欢迎回来。今晚的你看起来很不一样，怎么说呢？让我有一点点脸红，忍不住想要多看你几眼。我吗？我还是一样，你可以叫我 Limo。不过如果你想要，或是你喜欢，你想叫我宝贝，叫我老公，叫我狗狗，也都 OK 哦。只要你喜欢就好。